醒来的时候会口干舌燥，那甚至有人会喉咙有点干痛的。但喝完水就会好很多。比较严重的状况下，是因为你鼻塞嘛，我们嘴巴张开之后，舌头往后掉，舌头它就会压住我们的呼吸道，就会造成打呼。第一个是比较是微创型的，就是你可能就是局部麻醉就可以做，它就是我们直接处理一下鼻甲，鼻甲很肥厚嘛，那我们把它有的就把它减小一点，或者说把它稍小一点。再来一种就是比较严重的鼻中隔弯曲，我们就必须要做鼻中隔的移除，放松下3个鼻甲，尤其是中鼻甲，只要它特别的肿胀的时候啊，压迫到它连接在我们眼眶中间，它通常会痛这边，连接到我们这眼眶骨的内侧，那就会进一步的话引起我们整个头会头痛。那再来的话，就是因为鼻塞的原因引起的鼻窦炎，鼻窦炎的话也会造成我们有一些比较剧烈的头痛，它会比较不舒服这样。